马上就要双11了，虽然有些电商的优惠算起来比较费劲，但是数码家电产品确实会便宜不少。比如我旁边的顺造手持无线吸尘器 Z11 Max 吸脱版，想趁着双11购入吸尘器的朋友可以看一看它的体验怎么样。按照惯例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产品清单。我这个是 Z11 Max 吸脱版，包含主机、主动式断发滚刷、电控旋转吸脱一体地刷、电动除螨刷、缝隙吸头、毛刷吸头、金属连接杆、充电器和墙挂。Z11 Max 吸脱版整机颜值还是不错的，主机哑光灰色，磨砂处理过，手感握起来很舒服。开关按键、气旋以及连接杆都是橙色，看起来年轻化。电机是顺造自主研发的3相无刷电机，125000转的高转速，26000帕的真空度，吸力达到了150艾瓦。这么强的硬件参数，日常家用来说，无论是小微尘还是顽固的污渍，都能轻松处理。3档吸力，把手这里机械调节，快捷高效。我们先来测试吸脱地刷。日常家里除了灰尘外，地上难免会有水渍啊、油渍等，普通的地刷是很难清理的。如果吸尘器没有吸脱地刷的话，普通吸尘器吸完后还得再用拖把去清理。所以最近吸脱一体吸尘器和扫地机比较热，吸脱一次性完成。吸脱地刷是不是很熟悉？和之前的米家 K10 Pro 很像，其实都是顺造做的。不过这次的控制方式会有点不同，干脱、半湿脱和湿脱3档调节是用脚踩切换，旁边的是一个指示灯。400毫升水箱，一般家庭面积是足够脱了。前面吸，后面旋转拖地，1:30的转速比，高扭矩旋转力更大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吸脱的效果。前面的碎屑和地上的污渍都能一次性清理干净。如果是比较顽固的污渍，可以反复来回拖。旋转式和手擦一样，能清理顽固污渍。吸脱地刷还设有光感系统，清理床底或者是暗处的时候，光感 LED 灯会自动亮起。吸尘器配这个功能是非常赞的，用过的都知道这个灯的好处。主动式断发滚刷大家应该也熟悉，在滚刷的中间内置了2组水平对置刀片，吸地的时候会周期性的工作，将缠绕在滚刷上面的毛发会主动切断，吸尘后滚刷上面没有残留毛发，避免了手动2次清理。大家看一下实际测试的效果。而且这个地刷集切毛、长绒、硬毛于一体，不需要更换不同的地刷，就可以适应家中不同的地面材质，木地板、地砖、地毯等都可以来使用，有效地提升了清洁的效率。另外配备的电动除螨刷可以清理床和布置沙发等，缝隙吸头清理犄角旮旯很方便。我最常用的是用来清理踢脚线上面的灰尘，毛刷吸头清理桌面、茶几等，不会划伤家具的漆面。过滤系统有5重，包括1级气源分离、金属滤网过滤、多锥曲线分离、马达前置滤网过滤以及黑普滤网的过滤，整体可以过滤小到0.3微米的微尘。尘杯还是采用单手一键倒程设计，按这个按钮，尘杯就会弹起打开，倒完来即按下尘杯，方便又快捷。显示屏上面环状显示吸力，还有电池的剩余电量百分比以及阻塞提醒。电池采用可拆卸设计，7节2500毫安时的电池组，低速模式下最长是60分钟的长续航。总的来说，顺造手持无线吸尘器 Z11 Max 吸脱版的体验还不错，吸脱更高效方便，防缠绕地刷也不用再担心毛发缠绕，能适应多种地面材质。最重要的是双11到手价15999，性价比很不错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下期见，拜拜。